嗨，大家好。那么这一节课给大家讲解一下怎么通过毛发工具来对我们已经是建立好的毛发进行造型梳理。那么首先打开这节课的工程文件。那么当前这个工程我已经是对猩猩的头部生成了一系列的毛发了。那我来渲染一帧看看那么就看到这个猩猩的表面有一系列比较炫酷的毛发生成。那么我把这个毛发删除掉重新给大家演示一次。那么首先我们要切换到这个面模式，然后在这个猩猩的表面选中一系列的面让它生成毛发。那么现在我们就选中这个头部。那么除了这个五官附近的这些区域，还有耳朵区域不要选中。那么我在这边已经是选好了一系列的区域了，然后选中这些区域之后，我们来这边模拟添加毛发，那么就会在我们选中的区域上面添加了这些毛发了。那么现在这个毛发太长了，那么首先把它改成多边形区域，然后把这些引导线改多一点，2300。那么我不想这些毛发过于柔软所以把它分段从8改成2。那么接下来改变一下它的一个高度，把它改成35。好，那么现在这个毛发就差不多了。那么这个数量并不是毛发真实的数量，所以在这边我们切换到这个毛发上面，把它改成2万。好，然后在动力学里面勾起这个刚性由于猩猩的毛是比较硬的，所以我们勾起这个刚性。好，那么这时候我们来渲染一帧看看好，看到我们这个毛发完全不是我们想要的一个效果那么在这边我把这个毛发已经是调整好颜色的毛发给到我们这个猩猩。我们再来渲染一帧发现还是刚才的一个效果只是颜色有点不一样。那么在这边我已经是调好它的一个颜色，那么也可以大家直接在这边选中这个吸取猩猩的一个颜色。那么也可以改变一下这个颜色的一个随机度那么在这边我让它的这个摄像稍微改一下，饱和度也让它改一下，在这边这个亮度也改一点。好，那么在高光处我们现在来渲染一帧，出现这样的一个效果实际上是我们的这个毛发太粗了。那么我们先对它的一个粗细进行一个调整，它发根现在是100cm太粗了。那么把它改成1cm，然后在这个发梢的位置把它改成0.2吧。那么我们再来渲染一下看看，那么现在我们这个效果就好很多了。那么接下来还要调整一下它的一个高光，让它不要受灯光影响这么大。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调整一下它的长度，让它的长度有长有短。勾起之后那么就看到有20%是会随机长短的，那么让它更自然一点。好，然后我们开启它的一个卷发。那么现在我们先在它没开启的时候我们这个毛都是比较直的。那么我们开启它这个转发，开启之后默认情况下那么就看到有这样的一个效果了。好，另外我们还要开启它的一个级数，让它有一些地方是集中在一起，那么有一些地方是稀疏一点。再来渲染。好，那么大致的效果就这样的好，但是它现在还是比较平均的直接散开的。那么我们接下来就要对这些毛发手动的进行一个梳理。那我们选中这个模拟，在这边有一系列的毛发工具我们选中这个选择工具，把它拖出来。同样的，我们再来这个模拟上面选中这个毛发工具也拖出来。这两个是在我们对这个毛发进行梳理的时候经常要用到的。那么首先我们选中这个毛刷，那么对这些毛发进行自己手动的梳理。那么在这边我们可以直接刷让这些毛发不要垂直于我们这个表面让它在这边向后梳理。好，那么现在我们就相当于是充当一个理发师的一个角色了其实这个梳理头发是非常好玩的一个事情在这边我们也可以调整它的一个半径值，还有这个强度。那我们也可以把它稍微这个强度改得没那么强烈。好，那么在这个梳理的环节我们还可以
选用其他的不同的工具啊，假设是修剪，那么你觉得哪里？假设你觉得这里太长了，那么我们就可以这样子直接把这些毛发切断掉。好，也可以用这个级数。那么现在我们用实时选择工具选中一系列的毛发，那么我们选中这个级数，就可以让它在这边扎堆在一起，还可以对它进行一个卷曲啊，都可以的。那么现在我们更多的是要对这些引导线的一个走势啊进行一个毛刷。好，那么特别是这个胡须的位置，我们可以把它刷出一个形状出来。好，在这边我们把它向后靠，一定要切换到不同的角度来观看啊。好，让它全部都直接有一个方向的生长。好，那么这时候啊，我们来选一针看看啊，在简单的刷过之后，好，那么看到我们现在这个毛发的一个走势啊，是不是比刚才好看很多啦？那么包括在这边，我们可以让它好向中间收缩，那么有一个胡须的一个形状。好，这就是一个刷毛发的过程啊。那么这一节课我们就先讲到这里，那我们下一节课再见。